这个是他们家的秘制牛肉，就是很多人都冲着这个来的，越吃越好吃，越吃越好吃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张西西呀。成都老话说，好吃的冒菜一定在巷巷里头。走，我带你们去 look。娘娘，你们上午人多嘎？只要是饭店人多都满，牛肉好吃。都说牛肉好吃的嘛。他们家4个辣度，白味、微微辣、微辣、汁味。汁味是正常辣度，那就来个汁味吧。你们会有人去点白味吗？汁味牛肉60块钱1斤，那我们先来个半斤吧。千层肚来2份，帮我辣一点啊。好嘞。你要是说经常给别人刷跑车啊，对呀，火箭直播的呀。就是有事儿说叫他耍嘛，就啥也管是时尚的娘亲啊。这个看着也太香了，我先不吃米饭啊，我们先吃一下这个牛肉。这个牛肉就是很多人都夸的，点半斤绝对不够的那种。这个牛肉是那种滑滑嫩嫩的，但是又不松散，值了，宝贝们，你们一点就要下手点1斤牛肉，半斤肯定是不够的。这个是他们家的秘制蘸碟，咱试一下啊。他们家的不辣，但是味道特别正，毛肚子油。这毛肚就是吃在嘴里不是脆是嫩，有那种爽口化渣的那种感觉。这是我吃到过最好吃的一家冒菜，我觉得。我想3刷4刷的那种。我们点了4份泡面，就准备吃面，吃完一口根本就停不下来。成都这边很多菜都很爱放芝麻，我的芝麻简直就是点睛之笔，偶然一觉得那个芝麻香，1加1大于3的感觉了。不辣，你知道吗？但是香。这个是肥牛。你们不知道这个牛有多偏，我觉得能找到这里的都是老饕餮，唯一踩雷的可能肥肠，就相比之下没有那么优秀，太新鲜了，没有卤过。这个是他们家打了5颗星的酥肉，试一下好不好吃？我觉得还好，还是牛肉好吃。哎，不行，我想要个米饭咋整？我们俩要一个，我们俩1人1半。我们今天素菜都没怎么点，全都是荤的，所以我们这个人均可不能比，超预制的那种。我们今天是专门避开了饭点，排开饭点以后都是打包，就是遇到人多，他们家就是陌生人跟陌生人拼桌是很常见的事儿。真的好吃，香到醉人，而所有东西就是不老不硬，不咸不淡，都是刚刚好。肥肠你们千万不要点，牛肉多点，千层肚多点。张西西，我叫张喜喜。不是张西西，是张喜喜。那个张啊，谢谢张。来，出来，第一个，还要给我点赞哦。你的粉丝跟你一起拍。可以啊。我来拿吧，我这个手方便一点。最近听说有一个什么花束般的爱情上映了，我身边有情侣去看了，看完就分手了。魔咒。话说冒菜是一个人的火锅，作为一个火锅博主，我没有理由可以拒绝掉冒菜，好吃，推荐你们来吃。推荐必点的啊，牛肉千层肚，他们家没有毛肚。泡面最不推荐的肥肠。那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，人多了，我要拜拜了。